这是我在美国的第三年。拜拜，拜拜。三年没回家过年了。爸妈，新年快乐！你们都在爷爷奶奶家呢，这么多人，好热闹啊！等过完今年，我也可以回去了。我在这边挺好的呀，你们也要照顾好自己，新年快乐！来了，嗨嗨，我们来啦！过年啦！哎，再往上一点，再往下一点。饺子来喽！好了，来放饺子。